涂干净了，一个活口都不留！小乞丐，傻眼了吧？这是沈小将军要大婚了。沈将军刚斩杀了边关作乱的隋氏一族，立了大功。皇上特意赐婚他跟首府家的贺小姐，可不是嘛？这沈将军大手笔，大婚3日，全城布红绸散金银，要咱们跟他同喜呢。沈小将军，祝你大婚吉祥如意啊！那必然吉祥。真晦气，京城竟还有乞丐。是个绝色坯子。这丫头我留下了，叫花荣。我要教你礼仪话术，教你琴艺画技，教你察言观色，还要教你如何柔媚娇弱。比起教养花魁，她更像在培养一个大家小姐。毁了你这张脸，看你还拿什么争清高！花妈妈，你不公平！你自己睁眼看看，你可有她半分美貌？这京城第一美人，被沈将军宠上天的贺斋月，只怕也不及她7分。就已迷得沈将军不知东南西北，你又算个什么东西？也配跟我说公不公平？扔到后院去。是。花荣，别怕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的。我当然懂他的未尽之言。花荣，你等着吧，别看他待你如珍似玉，等你年老色衰，你只会比我更惨。这道理我知道。父亲曾告诉我，这世上除了父母至亲，没人会毫无理由的待我好，要么有所求，有所图。而花妈妈是盼着将我卖出大价钱，此事人尽皆知，但没人知道，我要的便是她这心思。如果他不为我造势，我又怎能再次见到杀我满门的仇人呢？15岁那年，我初次登台表演，一曲京城。自那日后，我花荣的名字传遍了京城，而这也让我再次见到了沈从容。从容，你和夫人吵架，与其在家中烦闷，
不如来这销魂地逍遥逍遥，娇女美玉。就算你为贺大小姐守身如玉，散散心也是好的。说真的，你成婚5年未有一子，沈老夫人为你纳妾本就应该。贺斋月到底发什么疯，还把你的脸挠成这样？明日上朝，你可又要被嘲笑了。奴家花荣，特来伺候2位爷。我竟不知这京城还藏着这等美人，只怕要比贺斋月还美上几分。一个卑贱之人，也配和我夫人比较？还请裴小侯爷莫要开奴家玩笑了。奴家卑贱之躯，以色示人罢了，怎堪和将军夫人相提并论？好了，从容，花娘子，听说你琴艺高昌，就请你弹奏1、2，帮我这挚友解解心头烦闷吧。将军，夫人听说你来了宜春楼，在府里竟闹着要自尽呢。师兄，你叫什么？奴家花荣。我的小祖宗，这沈将军下起手来竟这般狠！快，赶紧给花荣敷上，别落了印子。这般不留情，看来沈将军真是爱极了夫人，他这块铁板当真是撬不动。明明知道离别苦，百转千回不堪言。天寂寂，夜悠悠，送走妈妈，心海泛起人最怕的便是破戒。长夜里梦中有，凭一栏杆望，因为一旦破了戒，欲望便如破堤之水，不可止。你
可会凤求凰？会。若我此刻杀了他，他会不会在梦里欣然赴死？你想干什么？奴家只是想为将军敷药。别做多余的事。玉容膏，想不到你这卑贱之人，竟有如此珍贵之药。将军不比奴家，奴家以色示人，自然在意容貌，免得年老色衰，下场凄惨。奴家知道自身卑贱，比之将军是云泥之别，但将军是人人敬仰的英雄，奴家也是不忍将军被人耻笑奚落的。将军，还请让奴家为您敷药吧。那我便允了你。谢将军。你的手比琴弦更有灵性。能为将军分忧，是奴家的福分。他每次来出手都十分大方，惹得花妈妈每次都笑开了眼。楼里一姐妹因妒恨我，竟用迷情香设法勾走沈从容。带走，送去军营充作军妓。花荣，进来。还以为你真的不怕呢。怎会不怕呢？奴家和他一样卑贱，只怕有一日惹恼了将军，也落得一个下场。你和他不一样。弹琴吧。别怕。奴家信将军。听说了吗？沈将军这半月都赖在花荣房里，怕是要收房了。贺斋月可是出了名的汉女，能容得下一个继子进门？咱们花荣那是有真本事的，
将军府的门槛儿迟早得给咱们踩平了。一个卑贱之人也敢肖想将军府？今日是给你的教训，再不知好歹，小心你的贱命！我的摇钱树啊，快去拿最好的消肿膏，绝不能留印子。这一张脸要是毁了，咱们一春楼就完了。我的姑奶奶，我已让人给将军报信，将军定会为你做主。不用报信，撤我牌子，闭门养伤。撤牌子？为什么？将军现在正心疼你呢，你正好借着这个机会让将军给你做主，好好打压一下贺斋月的气焰啊。不必，按我说的做就好。还以为能飞上枝头变凤凰，原来是个短命的。可不是嘛，青楼继子敢跟首府千金斗，不自量力。之前仗势压我们，现在失势，看他怎么立足。我的姑奶奶，将军7天没来了，全京城都看你笑话，这可怎么办啊？妈妈，他不来，我们就逼着他来。沈大将军玩过的极品，小爷倾家荡产也要尝。我出5000两黄金，今晚花娘子归我。5000两就想拿下，太小瞧将军眼光。我出10000两。2万两，再加城西3进宅院。花妈妈，这诚意够？哎呦喂，各位爷豪气！还有没有更高的？还有没有更高的价呀？我出10万两。将军，您来了。花荣，你就那么饥渴，那么想要男人吗？我不过几天没来，你就迫不及待把自己卖给那群蠢货。将军，奴家本就是这宜春楼里的青楼女子，接客是从命里带出来的。对于你们这些达官显贵来说，我左右不过是个物件玩意儿，价高者得。更何况，上次的事因我而起，宜春楼被砸，损失惨重，妈妈自然要从我身上讨回来。我一个无依无靠的青楼女子，除了接客，还能有什么办法呢？既如此，那我就当你第一个客人。今夜谁也别想碰你。
花荣，你是我的，这辈子、下辈子都只能是我沈慈人的人。沈从然，是你自己贪恋着皮囊情爱，一步步走进我铺就的修罗地狱。是你自己贪恋着皮囊情爱，一步步走进我铺就的修罗地狱。传本将令，花荣名牌永久撤下，谁再敢打他主意，议论半句，便是挑衅将军府。是，借奴家100个胆子也不敢了。花荣姑娘就是活祖宗，谁也不敢慢待。我的好姑奶奶，你这手段太神了！将军把你刻在心尖上，谁还敢动你一根指头？这才只是第一步。贺斋月、沈从容，你们欠我的血债，我会一点一点连本带利讨回来。花娘子，末将奉将军之命，特来送样东西。天爷，这可是前朝的贡品，京城独一份的宝贝啊！将军说了，这簪子是他亲手挑的，特意给娘子赔罪。前几日在包厢里，将军对娘子多有冒犯，望娘子莫怪。有劳副将走这一操，也请转告将军，他的这份心意，奴家定会好好珍藏。将军有令，自今日起，宜春楼花娘子的牌子永久撤下，往后除将军外，任何人不得再点，违令者，军法处置。是。我的好蓉儿，你可真是通天的本事！这下咱们彻底熬出头，抱上金大腿了。沈从容，你给的宠爱越多，给我的刀子就越利。妈妈，这才是刚开始，好戏还在后头。哎呦，我的张公子，不是老身不识抬举，实在是这花荣姑娘已经被沈将军……沈将军又如何？本公子出3000两黄金，只求听半曲平沙落雁。这宜春楼开门做生意，难道还有嫌钱腥的道理？妈妈，既然张公子如此诚心，价高者得本就是楼里的规矩，谈半曲也无妨。我的姑奶奶，将军那脾气，要是知道了，咱们可吃不了兜着走。妈妈放心，将军怪不到你头上。哎，花姑娘，这才一半，本公子还没听够。这金子，半曲已毕，点到即止，公子请便。今天江南来的张公子点了你的牌子，你还给他弹了琴？是，他出了3000两黄金，妈妈推拒不得，奴家便弹了半曲。看来本将军的命令，在你们眼里不如那3000两金子值钱。敢碰我的人，就要付出代价。林副将，末将在，把那个姓张的双手废了，丢出京城。
沈从容，你的占有欲就是我手里最锋利的刀。完了，完了！我的姑奶奶，这天是真的要塌了！妈妈慌什么？这宜春楼的瓦片不是还好端端护着你吗？那个江南来的张公子，今儿一早被发现2条腿全给砸烂了，血肉模糊的横在城门口，人还没断气，一直嚎着是沈将军下的好手。官府怎么说？官府那些差役看了一眼就说是醉酒摔伤，谁敢出郑国将军的眉头？将军这是杀鸡儆猴，给全京城的男人看呢。我的小祖宗，你可千万别再作了，安稳伺候好这位活阎王吧。妈妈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哎，听说了吗？沈大将军为了宜春楼那个叫花荣的，把江南张延商的独苗给废了。当初谁说沈将军洁身自好，为了贺夫人守身如雪？如今瞧瞧，为了个继儿闹得满城风雨。回夫人，沈将军废了张公子。好一个花荣，好一个沈从容，他这是要把我的老脸往地缝里踩啊！夫人息怒，您千金之躯，千万别听那些长舌妇胡说，气坏了身子。息怒，全京城都在笑话我，连个继子都守不住。备车，锦儿，给我备车，我要亲自去宜春楼看那个狐妹子到底生了几颗心，敢抢我的男人。夫人，那是烟花之地，您去不得啊！去不得，我就要去撕了他的皮，现在就走。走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！滚开！本夫人今日倒要看看，谁长了天大的胆子赶路。哎呦，夫人千金之躯，怎的屈尊降贵来了这烟花之地？快请上座。少跟本夫人废话，那个叫花荣的狐媚贱子呢？叫她滚出来见我。夫人息怒，花荣她正病着，在房中休息，实在不便。不便？我看是她没脸见人。给我砸，哪怕掘地3尺，也要把那个贱婢给我揪出来。快去了！你就是花荣，一个靠卖笑为生的卑贱吉子，也敢勾引本夫人的丈夫，我看你是活腻了。夫人说笑了，将军要来，奴家一个弱女子，怎敢阻拦？还敢顶嘴！锦儿，给我教训教训这个不知廉耻的货色！果然长了一张狐妹子的脸，怪不得能把从容迷得神魂颠倒。不过是个万人骑的贱人，也敢肖响将军府的门槛儿。今日只是个教训，再敢勾引从容，我定要了你的贱命！
股子聪明劲儿哪儿去了？怎么就不躲呢？这脸要是毁了，你这辈子就全完了！快给姑娘敷上。姑奶奶，你莫不是被打疯了？都伤成这样了还笑？妈妈，这伤痕可是沈从容心尖上的刀，打得越重，沈从容欠我的就越多。这笔账我会连本带利讨回来的。娘子，将军府刚才派人送了帖子过来，说是府里不日将筹办家宴，便请京城权贵。帖子特别叮嘱，让娘子您务必到场，上台为贵客们献艺一曲。去回了送信的人，就说奴家身份卑微，承蒙夫人看得起，定当准时赴约。夫人，宜春楼那边刚回了话，那个花荣接了帖子，已经答应准时来府里赴宴了。好，很好，我还以为他有多大的胆色，竟真敢踏进我将军府的大门。夫人，那日满京城的权贵达伶都在，若是在席间闹僵起来，怕是会有损将军府的颜面，将军那边恐怕也不好交代啊。颜面？从容为了那个贱人，已经让我的脸丢尽了。我就是要让全京城的人都亲眼看看，一个继子是怎么痴心妄想攀高枝的。我要在众目睽睽之下揭掉他的画皮，让他颜面扫地，让从容也看清楚他心尖上的宝贝到底是个什么下贱东西。我倒要看看，在满京城的权贵面前，他是护着我这个明媒正娶的诰命夫人，还是护着那个烂在泥里的青楼举子。哎呀！奴家宜春楼花荣见过将军，见过夫人，今日奉夫人之命，特来为各位贵客献艺，污了各位倾听，还望海涵。起来吧，早就听闻花娘子琴艺冠绝京城，今日在座的都是雅人，就让大家伙儿开开眼界，看看这青楼里的调子有何不同。是，夫人。此曲只应天上有，这花娘子的名声果真不虚，怪不得沈将军魂牵梦绕，这般尤物，谁能不动心？贱人，让你来献艺是让你出丑受辱的，不是让你来勾引我男人的。妙极，真是不虚此行。花娘子这指法灵动，意境深远，放眼整个京城，怕是无人能出其右。如此人间绝色，才强又这般出众，我看呐，便是在这满屋的贵女中，花姑娘也称得上是艳压群芳，甚至比将军夫人还要更胜几分呢。确实是个标致的人儿，难怪将军这段日子被勾得连家都不想回了。不过这青楼毕竟是烟花柳巷肮杂之地，这女子身上难免沾染些见不得光的脏病。为了将军的贵体着想，不如今日便做主将她收了房，封个末等的侍妾，
也免得他整日在外抛头露面。将军以为如何？夫人多虑了，这等身份低贱的玩物，能在宜春楼供本将消遣已是造化。他不配进我将军府的大门，更不配为妾。这支青橙色是本将特意从南疆寻来的顶级翡翠，唯有夫人这般尊贵的身份，才配得上它的成色。将军与夫人当真是琴瑟和鸣、天造地设的一对佳偶啊！可不是嘛，有些卑贱胚子也不撒尿照照镜子，真以为在床上伺候几天就能登堂入室了？在那位眼里，他连给夫人提鞋都不配。沈从容，你今日当众给我的羞辱越狠，你夜里还债时的愧疚就越深。贺斋月，爬得越高，摔在烂泥里的那才越疼。刚才在席上掐得这么深，疼吗？将军，奴家这双手本就是弹裙的下贱骨头，受点伤不碍事，将军还是快回席上去吧，莫要让夫人久等。我前些日子送你的那只南珠红宝石簪子呢？为何不戴？夫人方才说了，奴家身上带着脏病臭病，那是将军赏的珍宝，若是戴了，怕是会辱了红宝石的正气，惹得贵人们笑话。你在怨我？怨我当众贬低你的身份？奴家怎敢？奴家出身勾鸾，本就是尘埃里的人物，能得将军垂青，已是几世修来的福分。奴家不求名分，不求金银，
只盼着能在这方寸之地多陪陪将军，哪怕只是个没名没分的玩物，奴家也认了。你这性子，真是要把本将折磨死。你啊，从小到大都这么懂事吗？其实，奴家儿时是家里最顽劣、最不懂事的那个。阿爹总把我扛在宽厚的肩头骑大马，兄长每次在我闯祸后，总是无奈又宠溺地挡在前面。我曾在草原上纵马狂奔，笑得肆意，哭得响亮，从不知规矩二字为何物。后来，铁骑踏碎了美梦，战火烧尽了家园，至亲皆亡。我也成了一个在京城泥沼里挣扎的孤魂。以后有我在，这世间再没人能让你受半分委屈。在本将身边，你永远不必逼着自己懂事。当年正是你亲手撕碎了我的天，杀了所有疼我护我的人。现在，你这双沾满随家鲜血的手，竟想来擦我的泪。沈从容，你眼里还有没有这个家？当着全京城权贵的面，你为了那个狐妹子中途离席，你是要让全天下都看我贺斋月的笑话吗？本将去哪儿，轮不到你来指挥，让开。轮不到我管，我是你明媒正娶的夫人，你良心被狗吃了，竟然为了个千人妻万人枕的继子，把自己的脸面往泥沟里踩。住口！大半夜的撒泼打滚，贺家的教养就是让你在夫家当街妇吗？母亲，你要为媳妇儿做主啊！从容她被宜春楼那个妖精勾了魂，她这是要宠妾灭妻啊！宠妾灭妻？你入府5年，肚子半点动静都没有。老身前年要给从容纳妾，你闹得全家鸡犬不宁，生生把老身气倒在床。你自己生不出蛋，还不准男人去外面找清静。沈家娶你回来是传宗接代的，不是供你当活祖宗闹事的。你凭什么说我？你不过是偏心他。我贺家当初何等风光，嫁入沈家受尽委屈，你现在还帮着外人欺负我。我生不出孩子又怎样？还不是你儿子心思不在我身上，你反倒怪我，你根本就是偏心。放肆！逆妇，从容变成今日这般，全是被你闹的。将军怎么这时候回来了？可是家里出了什么事？瞧这一身的寒气，奴家这就去给您温一盏安神汤。将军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喝得这样急？可是府上又为了夫人的事让您烦心了。为什么所有人都在逼我？母亲日日念叨此事，贺斋玉夜夜闹得家宅不宁，
我在这战场杀敌的将军，回到家竟连口顺气都喘不上。将军受累了。奴家虽不懂军国大事，却知道将军心里苦。在奴家这儿，您只是沈郎，不是什么背负重担的将军。花荣，你可愿随我进府？没事了，本将胡言乱语。奴家明白，将军能时常来看看奴家，已是天大的恩赐。奴家断不敢有他想。不必喝了。你身子向来虚寒，这药性太烈，往后断了便是。以后不需要再进补了。奴家谢过将军体恤。我的姑奶奶，你疯了不成？我听说将军刚才把你的避孕汤给断了，你可千万不能在这时候犯糊涂啊！妈妈这是怎么了？将军体恤我，不是好事吗？好事？你简直糊涂！你要是真怀了沈家的种，被那毒妇贺斋月知道了，那是死路一条。沈家虽盼孩子，可你这身份，到头来顶多也就是个蓄母留子。将军许过我会护我周全，我便信他。若能为将军留下一脉香火，即便真的要了奴家的命，那也算死得其所了。傻孩子，你真是太痴太傻了。为了那个男人，值得吗？奴家这辈子就只喜欢将军一人。蓉儿，那剑戟本将已托人去官府抹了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身家清白的良民。这京城上下，再无人敢拿出身二字羞辱你。还不止这些，本将在城郊为你置了一处3进的绣楼，院里种满了你最爱的桃花。明日我便派人接你过去，离了这风尘苦海，往后只管在那儿清静度日。好，奴家不，蓉儿全听将军安排。将军对蓉儿的恩情，蓉儿粉身碎骨也报答不尽。你这傻姑娘，也不问问那地界在哪儿，就不怕本将把你卖了，再害你一次？将军是蓉儿的天，将军绝不会害蓉儿的。
本将定护你一世周全。脱了剑籍，我便有了与贺斋月平起平坐的生路。沈从容，你亲自为我递上了这把杀人的刀，这场戏越来越有意思了。瞧瞧这成色，这地段，将军对咱们蓉儿那是真真的玩了心窝子在疼啊！家，我的家，早就在那一夜的大火里烧成灰了。沈从容，这里不是我的归宿，而是为你掘好的坟墓。娘子，您没事吧？奴婢这就去请大夫，您再忍忍。娘子，请伸出手腕，老臣为您诊脉。恭喜娘子，贺喜娘子，这是喜脉呀！已有1月余的身孕，且脉象沉稳有力，实乃大吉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奴婢这就去军营给将军报信，将军知道了一定高兴。蓉儿，是真的吗？大夫说我们有孩子了。是，将军，妾身有您的骨肉了。好，好。蓉儿，委屈你了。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我的命。你想要天上的星星，我也给你摘下来。传令下去，调一队精锐府兵封锁绣楼。若小主公和蓉儿有半点差池，本将要你们所有人陪葬。是。多谢将军。夫人，绣楼那边那个花荣诊出喜脉了，已经越狱。沈从容，你骗了我！你说过要和我一生一世一双我的，你现在竟然让别的女人怀了你的孩子！我要杀了他！嬷嬷，沈从人护得紧，我们就在外头动手。我要你想个法子，趁他不备，将花荣携来将军府。老奴明白，定叫那贱人有来无回。我要在这府里让他永绝后患，绝不能让他坏了我的事。将军，边境急报，圣上传旨，命您即刻带兵出征。蓉儿，边境突发急报，敌军破城，守将战死，生命难违，我必须即刻带兵出征，最快也要3日方能折返。
将军身系家国，快去吧，妾身定会护好腹中骨肉，在绣楼静候将军凯旋。林副将，传我将令，调20名精锐府兵，死守绣楼每一处关口。末将领命，誓死保护夫人与小主子。若夫人与小主子有半点闪失，你便提头来见。将军，生命难违，请速出征。给我冲进去，挡路者死！我看这回还有谁能护着你？带走！母亲，这外使心机深沉，竟仗着身孕勾引将军，妄图霸占主母之位，毁我将军府门风。你要为儿媳做主啊！好孩子，快起来！你怀了我们沈家的子嗣，是我们沈家的功臣。不如这样，我择个好日子，让从容纳你进府为妾，你看如何？你进了我沈家门，就是我沈家的人，你的身子自然也是我沈家的。回老夫人的话，妾身自知身份卑贱，能得将军垂青已是几世修来的福分，万不敢奢求名分。至于腹中骨肉，待他咕咕坠地，妾身愿将其托付给将军与夫人抚养。他流着沈家的血，自当由尊贵的嫡母教导，妾身不配做他的母亲。好孩子，真是个深明大义的好孩子，怪不得从容那般护着你。哼，瞧瞧，这才是懂事本分的，不像有些人占着主母名线却生不出孩子，还擅妒成形。这几月身子可有不适，想吃什么尽管开口。别惺惺作态，有我在，你别想进沈家。放肆！放肆！给我滚回院子反省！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踏出一步。贺斋月，你看，你最在意的沈家，现在也站在我这边了，你输定了。你以为演一出戏，靠个孽种就能一飞冲天？只要我没死，你这辈子别想踏进沈家大门。夫人误会了，妾身从未想过进这深宅大院，更无意争名分。妾身从未想过进这深宅大院，更无意争名分。不想进门，妄想当正房，你出身卑贱，连给沈家提鞋都不配。不想，妾身只想平安生下孩子。若夫人不顺眼，妾身自会远走他乡，绝不傲言。不留在这儿，你要去哪儿？
将军，您终于回来了。蓉儿，伤到哪儿没有？有没有被惊着？将军宽心，妾身与孩儿安好。夫人只是与妾身说几句提喜话。贺斋月，你听好，花荣是我的女人，怀的是沈家骨肉，再敢动她，我必休你！沈从人，为了这个女人，你要休我！5年夫妻恩情就分文不值。坐稳了。蓉儿，对不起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今后我定护你分毫不动。妾身性子弱，万事都指望着将军。妾身信将军。贺斋月，你死期不远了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，狐妹子？这次没人能救你了。你用下作手段勾得从容不识看我，你想靠孩子母凭子贵，我就除掉这个孽种。谁知道是哪个野种？把药给他灌下去，除掉这个孽种。将军，救我！到了如今还痴心妄想，你个青楼贱人死了，谁都不会在意。贺斋月，你在干什么？你疯了吗？将军，你来救我了。去找大夫，马上去找京城里所有的大夫，快！
派人送夫人回府，禁足院中，无我命令，任何人不得见她。将军，恕老朽无能，孩子终究没保住。夫人失血过多，伤了根本，日后恐难再受孕，甚至性命也还在悬崖关上。蓉儿，是我没保护好你，对不起，是我回来迟了。将军，对不起，是我没保护好孩子。妾身命贱，不配拥有将军的孩子。孩子是不是也在怪我？不会的，我们会再有孩子的，一定会的。真的吗？沈从容，你没保护好我，我不想信你了。好戏终于要开始了。就算贺斋月没来找我，我也绝不会生下这个孩子。杀我满族的人，我怎会真的生下他的孽种？小夫人，您好歹进一口汤水吧。自那事儿后，您这都快5日低米未进了，便是铁打的身子也熬不住啊。是啊，小夫人，奴婢听林副将说，将军这回是动了真格，正拟折子要以七出名义休了贺夫人。贺家老太爷登门都被将军轰了出去，将军这全是为了给您和那未出世的小公子出气啊！您若再这么作践自己，万一将军心灰意冷，瞧了爬人，那您满腹的委屈可就真没处说理了。您就应奴婢一声吧。那我就死好了。我这种命贱的人，本就该死的。胡说！有我在，谁敢让你死？蓉儿，别再说这种丧气话。等和离的文书一过，我便3书6礼娶你进门，好不好？以后你就是沈家名正言顺的将军夫人。你信我最后一次好吗？华容，我爱上你了。起初我不敢告诉你，我怕你这般玲珑心肠会拿着我这颗真心肆意玩弄。可如今，我更怕你毫无牵挂的离开。我信将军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蓉儿，太好了。从容，你终于舍得来看我了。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我以后再也不针对那个贱人，我会把他的孩子当亲生的养。求你别不要我。贺斋月签了这封和离书，你我情分已尽，别再让我恶心。和离？你说过要和我一生一世一双我的，你都忘了吗？当初是你亲手毁了誓言，
签了它，你还是贺家千金；若是不签，我便亲自上奏陛下请旨废妻。我不签，我死也不签！我是陛下亲封的诰命，是这将军府唯一的主母。只要我活着一天，那个贱人就永远是个上不得台面的妾。锁门，没我的允许，不许他踏出这院子半步。他若不签，就关到死为止。逆子，你真是铁了心要拉整个镇国将军府陪葬！为了一个烟花之地的玩物，你要休掉首府之女，还要抬她做正妻，你陷沈家于何地？陷我于何地？父亲，蓉儿为我受尽屈辱，名分、尊严、正妻之位，这是儿子欠他的，此生非他不娶。我打死你这个孽障！沈家门风清正，绝容不下一个娼妓出身的主母。别打了，再打就真没命了。他可是咱们沈家立功立勋的独苗啊！你当真要为了面子打死亲儿子吗？你若执意娶那贱人，便滚出沈家，消绝去籍。从此我沈家族谱上没你这号人。儿子心意已决，哪怕剥皮拆骨逐出家门，我也要给他一个家。别惊动他，他才刚好些。若见了这满身血气，定又要担惊受怕。将军，夜里寒气重，咱们还是回营帐让军医处理一下吧。就站一会儿。看着这灯火，我才觉得这顿打挨得值，才觉得我还是个活人。将军，你身上为何有这么重的血气？是不是沈老将军动了家法？哪有的事，不过是昨日在营帐中笑阅兵器，不小心蹭破了点油皮，当真不碍事。都是我的错，若是为了给我个名分，要让将军受这种苦，花荣宁可一辈子没名没分的跟着您。您别再为了我去触怒老将军了。傻瓜，我说过要还你一个名正言顺的身份，便绝不食言。蓉儿，父亲已经松口了，他准我和贺斋月和离，准你以正妻之礼，风风光光进我沈家的族谱。是真的，婚期我都已经在请旨了。我要让全京城的权贵都看着，你花荣才是我沈从容唯一的妻，再无人敢欺你半分。你终于还是走到了这一步。哎呦，沈将军这排场比当年娶首府千金还要阔绰100倍呀！那是自然。听闻将军为了娶这位新夫人，连家法都受了，那是真爱惨了。承各位吉言，3日后大婚，全城同喜。老奴在京城伺候了大半辈子红事，从未见过哪家正妻的嫁衣能费这么多金线。将军对娘子真是捧在手心里疼啊！可不是嘛，听说将军为了让娘子高兴，把半个库房都搬到这儿了，娘子定是天底下最幸福的新嫁娘。可不是嘛，将军对娘子的宠爱，那可是天下皆知的呀。
沈将军真是好眼光，夫人这般风仪，哪像是坊间传闻那般，真是天作之合。借诸位吉言，今日沈某不醉不归。多谢。将军，今日府里上下操劳过度，我看大家都醉得厉害，不如给下人们放个假，让他们散去歇息，也免得扰了咱们的清静。都听你的，蓉儿，今日之后，你就是我沈家唯一的主母。蓉儿，这辈子我定不负你。爹、娘、哥哥，你们看，这满府的红绸，像不像当年咱们家泼了一地的血？蓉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走水了，快跟我走！你在那站着干什么？将军，今日大喜，我正给沈家列祖列宗送礼呢。你疯了！那是火海，府里的人都在里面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杀你满门啊！这酒里你下了药，花荣，你疯了！我为了娶你，连沈家的名声都不要了，我把整颗心都掏给你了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沈从容，你可还记得10年前被你诬陷通敌、惨遭灭门的隋家？父亲，这里有个重伤的将士。还有气，抬进帐中，传军医。阿爹，他好可怜，会活下来吗？绝无见死不救的道理。给你暖一暖就不疼啦。你看，暖一暖就好啦。
从容，出枪要稳，手腕再沉一些。加油，加多吃些，长力气。以后好好跟着明朗练枪，守好这边关。以后咱们一起守边关，练枪本领，谁也不分开。你要记住，身为将士，当以家国为重，不负苍生，不负山河。当年我父兄在战场上救你一命，将你视若手足，我那只有3岁的幼弟，还曾亲手喂你吃过糕点。可你呢？你竟诬告救命恩人谋反，亲手屠尽我隋家70口人！你是那个失踪的隋家小姐，隋明慧。你总觉得女子不过是随手可弃的玩物，却没想过，正是这份轻视，让你亲手把仇人送进了沈家的心腹之地。所以，我决定亲手杀了你。明慧，我想起来了，是我畜生，是我被功名利禄蒙了心，你饶了我，我把将军印给你，我让皇上给隋家平反，求求你，看在我几年真心疼你的份上。真心疼我？沈从仁，你的真心让我感到恶心。当年我3岁的弟弟抱着你的马腿哭喊，你又是怎么做的？你一刀劈开了他的脑袋！爹，娘，女儿带他来见你们了。明慧，乖孩子。明慧，玩累了吗？爹爹和娘亲来接你了。傻孩子，怎么弄得满身是灰？快到娘这里来，咱们回家了。小妹快点儿，再晚些，阿娘做的桂花糕可就被这臭小子吃光了。姐姐抱，我们去骑大马。走喽，回咱们边关的家。回家了，爹娘、哥哥、弟弟，明慧好想家，真的好想家呀。